的确哦，你看到这凯米台风现在呢，它的暴风圈已经出炉之后呢，它其实有一点受到这地形破坏，也因此造成了它其实整个速度上也被牵制了。那么呢，预估它这个登陆的时间点呢，可能稍微往后延一点点，可能要到今天晚上大概11点的时候呢，它的暴风中心才会从宜兰到花莲这个地方来做登陆。不过目前看起来，因为呢它的移动速度并不是这么快，所以呢大家就在问说呢，接下来明天还有机会放到所谓的台风假吗？以此刻来讲，气象署是认为哦，要看它接下来在礼拜四整体的走向，因为你看到重点其实是在下方，它牵引着非常多的这个水汽，尤其这西南气流一旦真的扫进来的话呢，即使凯米离开了台湾，还是可能会带来相当可观的雨量。以今天累积雨量来讲，首当其冲的宜兰呢，其实大同乡已经累积了281毫米的累积雨量。至于您说西半部的这台中的和平乡呢，也已经来到了221毫米的累积雨量。这一回凯米台风带来的雨哦，千万不能掉以轻心，感受上会比风还要明显。但是风也要特别当心，接近中心的话，接下来宜兰花莲这个地方呢，可能会刮起13到14级的强阵风。那么呢，我们透过影响持续带你掌握这凯米台风，此刻其实它的强度已经来到了一个中台上限，预估在今天晚上的8点这个时间点呢，它的暴风圈有没有看到笼罩了全台湾？而且呢，您知道吗？现在它是一个中台上限，近中心风速大约是每秒45公尺。那么接下来它强度还有可能稍微再增强一点点，来到了每秒48公尺。所以说带来的雨相当可观之外呢，您说它明天就算脱离本岛，可是接下来风强雨骤依旧会持续。因为你看到以今天来讲，今天下午的重点是宜兰花莲风雨剧烈之外呢，北台湾强风豪雨，中南部到晚上的时候感受风雨会越来越强，离岛地区也会有间歇还有这个强风的出现。今晚到明天是凯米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刻，但是大家要关注的就是蕴涵刚刚提到了，即使凯米离开之后，扫进来的后方还有几股势力会持续带来中南部山区的豪大雨。我们看到下一张图表资料之下来告诉您哦，这就是大家俗称的台风尾。台风尾一进来之后，大家说害怕这几个字叫做西南气流，一旦进来之后，即使凯米稍微往这个地方走之后呢，扫进来的这个部分还是有可能会带来中南部山区可观的降雨。此外，它的外围环流也跟着西北风以及西风符合，有一些对流出现，所以雨的感受上相当明显。最后我们来看到影响最剧烈的时间，看到各区的影响，几乎今明2天都笼罩在它的暴风圈当中了。所以呢，您看到其实降雨的部分，西半部尤其可观，中部山区也要留意，累积雨量恐怕这一次在凯米部分会来到了1800毫米，千万不能掉以轻心。至于您说礼拜5之后呢，西南风这西南气流恐怕这个雨量还会再上修，所以也请您持续关注东森新闻气象团队带来最专业的气象资讯。再把时间还给彭雷。现在的影响只是刚开始，因为目前的暴风圈是笼罩在这个东半部地区。那么呢，就今天来说的话呢，第一波会先有这个强风豪雨的，当然就是首当其冲的东北部，尤其就是宜兰了。那么宜兰的话呢，还有北部，尤其北部山区，在今天的上半天开始风雨就会明显增强，甚至到了晚上的时候就会呢风雨加剧。那么尤其在整个宜兰的山区，还有北部山区都要非常小心，就是剧烈而且呢持续性的这种强降雨。中南部地区从今天下半天开始风雨就会明显增强。那么呢，今天、明天都是呢凯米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最剧烈的时候。但其中呢，就在今天的深夜到明天上半天这一段时间，也就是呢中心登陆的地方，就是风雨最为剧烈的时刻。所以呢，我们要特别提醒，一登陆，当然了，首当其冲的，也就是呢在宜兰跟花莲交界。再来的话呢，就是在这个中南部地区，尤其山区的部分，都会有这种呢豪大雨或是超大豪雨的情况出现。风力的部分也都不排除将会有9到11级，那么甚至呢在登陆点也不排除将会有13到14级的强阵风。文华。
好，看到这个台风来势汹汹，风雨才正要开始的时候，尤其气象署还说，这凯米台风的中心在今天深夜接近台湾陆地时，是不是可能会出现所谓打转这样的情况？而对于整体的风雨又会有什么影响？更多深入分析，请淑丽告诉大家。好了，文华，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进一步来看看啊，事实上呢，这凯米台风啊，它要非常的小心，最主要呢，它是呢在整个季风槽里面所形成的台风，那么后面呢，紧接着跟着还有一大串，也就是呢，又大又长的这个红台位，也就是呢西南季风、西南气流。所以呢，我们接下来几个时间点要特别告诉大家，目前气象署呢的路线预估跟世界差不多，世界各国差不多都已经一致，也就是呢，整个台风的中心呢，预计在今天深夜会从北花莲到宜兰这附近登陆，然后呢，在这个明天清晨的这一段时间，有机会在这个桃园、新竹这一带会出海。好，但是这个路线是不是有变数？还是有变数？因为呢，像这种在季风槽里面所形成的台风，它的路线的特色就是呢，在这个接近陆地的时候，会出现南北摆荡，甚至就算登陆的时候，也不排除会有打转的情况出现。那么这样的一个情形会影响到什么？会影响的就是呢，整个台风影响台湾的时间其实就会拉长。所以这一次为什么中央气象署会在总雨量预估呢？一下子一开始的时候，就在中南部山区预估了1800毫米这样的一个总雨量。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整个凯米台风，它在影响台湾的过程当中，其实通过台湾的时间并没有很快，所以呢，从今天一直到礼拜五都会是它影响台湾的一个时间。所以呢，我们再从这个风场图当中，我们就要来告诉大家，千万不要小看这个凯米台风，事实上呢，要非常小心它所带来的危险性。我们可以看到，为什么要这么如此的谨慎，而且要如此的小心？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它最危险的地方不在台风本身暴风圈里面的环流，因为呢，这环流所登陆之后，对北部跟东北部来说，事实上是首当其冲，当然会有狂风，会有暴雨。可是呢，台风本身呢上了陆地，其实它的强度就会被破坏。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它后面所跟的这些长，而且呢是从印度洋越过了这个中南半岛、南海所带上来的，而且是在季风槽，它的尾端就是凯米台风。凯米台风当它的中心过了这个台湾的北部，甚至来到台湾海峡所带上来的这个西南气流，才会是导致这中南部，尤其接下来将会有持续性强降雨、剧烈降雨，而且会持续很久的时间。所以为什么在这一次，我们来看看中央气象署的一个总雨量预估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先来看的是首当其冲，也就是呢，我们在这个宜兰的部分呢，其实这一次山区估的是1300毫米，平地800毫米。这一次在除了北花莲之外，像是山区估了800毫米，那么其实在台东跟这个花莲算是被封测。好了，接下来其次的这个北部山区，这一次中央气象署估的是1100毫米，但是你可以看到，其实雨量最多的不在台风本身，而是后面台风尾，也就是西南气流所带来后续的这个超大豪雨。所以一开始在中部的山区、南部的山区，最高值估到1800毫米，看到这个数字就要了解它的危险性。那么因此，最后淑丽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整个台风的过程当中，今天礼拜三的白天暴风圈出入，所以呢，北部东半部首当其冲，第一波风雨会强大，中南部的风雨才逐渐要增加。那么风雨最剧烈的时刻，请记住了，在礼拜三的晚上，今天的晚上到明天的清晨，因为呢中心登陆了。再来就是呢，整个礼拜四，因为呢台风的中心位在台湾海峡，虽然宜兰花莲的风雨开始略微减弱，但是西半部整个风雨还是会非常的剧烈。那么尤其像是离岛的金门、马祖，在礼拜四到礼拜五这段时间，也就是强风豪雨的时刻。所以呢，礼拜五就算台风远离，后面红台位所带来中南部的冲击都不容小觑。所以包括
括了脆弱的山区都要严加戒备。另外，这一次今天刚好遇上了天文大潮，所以呢，这个沿海低洼地区都要小心海水倒灌。时间再交还给文华。这个凯米台风呢，熟力呼吁大家小心再小心啊！主要呢原因是因为啊，你可以看到凯米台风它的云系范围，我们一直强调它非常的广，而且呢最重要的是呢，它其实最危险的不在台风环流本身，而是在后面长长的红台尾。所以呢，就现在这个时间点，我们从卫星云图当中呢可以看到，凯米台风啊，它的强度有持续在增强，现在呢它的台风也已经呢隐约可见了。当它越接近台湾的时候，还有在机会增强。那么预计呢，有机会增强到中度台风的上限。我们为什么要说呢？这凯米台风事实上它非常的危险，最主要呢就是呢，它是从季风槽里面所产生出来的一个台风，所以后面呢这个红台尾非常的长，而且呢，来自于呢印度洋这边绵延不绝的丰沛的水汽，所以呢，从今天一直到明天，甚至到后天，全台湾都要严加的戒备，尤其呢是在中南部地区。我们呢现在呢先从这个雷达回波图就要来看，事实上呢，今天在凌晨2点的时候，凯米台风它的暴风圈呢是已经呢触入到台湾的东半部陆地，现在暴风圈其实呢已经是涵盖到了这个东半部地区，所以呢，我们从这个台风本身的环流当中，你可以看到的就是整个北部还有呢东半部地区这个降雨的情况已经呢完全明显起来。以目前来看的话呢，日累积雨量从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在宜兰大同的山区这边已经累积了175毫米。时雨量的部分来说的话呢，大同的山区这边因为呢是地形再加上呢环流的影响，所以现在呢这边的雨是首当其冲是最大的，目前有28毫米。台中连接的这个和平的山区这边也有18毫米。我们呢再从雨量累积图当中呢，您就可以发现，事实上呢，就整个凯米台风它的路径来说的话，因为呢现在气象署跟世界各国已经趋向一致，也就是呢它会从宜兰跟北花莲交界这边呢登陆，然后呢从桃园这边出海。这个过程当中，当然因为它是季风槽里面所产生出来的台风，这过程还是呢会呢摇摆，甚至呢原地打转都有可能会发生。所以呢登陆点我们还要持续做观察。但是呢您可以看到，首当其冲的就是呢在东北部，尤其在山区的部分，会是呢第一波降雨的热区跟重点。好，包括了这个在宜兰的山区、北部的山区，尤其您可以看到橘色的这一块是第2个累积比较多的区域。那么这个区域其实呢就是呢雪山山脉的迎风面，包括了像是新北市的乌来，还有桃园的复兴区，还有新竹的尖石山区，都会是呢这一次在北台湾几个降雨最重要的一个热区。当然喽，接下来这个台风影响最剧烈，我们说了是从今天一直到明天这一段时间，所以呢我们就先来看今天白天的这段时间是呢台风暴风圈触入，所以呢2个热区，一个我们说第一波是在北部的这边，接下来从下半天开始，其实中南部山区呢也会开始非常快速的累加。以今天呢白天24小时之内，不排除在中南部山区就有机会达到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当然喽，在整个北部还有东北部的山区也有机会达到大豪雨或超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雨量。明天呢中心登陆之后，我们要告诉大家最剧烈的时刻就从今天的深夜开始，一直到明天的一整天，以及这个今夜到明晨主要是台风登陆，所以呢整个包括了东北部，尤其宜兰山区，还有整个西半部地区都是风雨最剧烈的时候。那么从明天开始白天的影响就要注意了，西南风一上来之后，整个呢台风的中心一过山，西南风一上来之后，整个西半部尤其中南部就会有超大豪雨甚至致灾性
降雨发生。礼拜五虽然台风远离，但是红台不会整个扫起来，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相当大的雨势。所以呢，我们最后透过重点要特别提醒大家注意，这一次呢，在整个凯米台风的部分，其实最要注意的就是呢，它后面红台不会扫起来，为整个呢，包括了就是中南部还有东北部山区所带来的这种呢持续性的剧烈降雨。那么因此呢，从今天一直到明天，大家无论如何严加戒备。再把时间交还给嘉如。